是个衣房，然后进门有柜子，然后这儿是个洗衣房，带烘干机，然后是冰箱，带微波炉、洗碗机、烤箱，然后这个是客厅，客厅是有空调的，然后这个是个封闭式的阳台，封闭式的阳台，然后十楼，房子在十楼，所以没有遮挡。然后这个是房间，房间也是带空调的。前面就是 UTS 的楼，这是衣柜。然后这是厕所，厕所带淋浴，还有带浴缸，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衣房。